OK，那今天咱们就来听一下昨天开播的这些卡牌的音效。那我这边比较在意的是这3张特殊的卡牌，一个是10级的一张卡牌，它其实也是有一个最佳组合的，但是这张最佳组合卡牌我目前还没有。另外就是 Hibiki 和 Builder 的卡牌，等一下咱们来单独听一下。另外这张 P 等级的 Steamliner 这张卡牌，虽然它是 P 等级非常的稀有，但是在音效方面是和其他等级完全没有区别的，所以这张卡牌呢咱们就不听了。另外最佳组合方面，我这边看了一下，虽然买了有50张卡牌，但是最佳组合呢也就这可怜的4套。那等一下咱们也来听一下他们的变身音效。OK， 那首先先来听一下这3张卡牌的音效，先是 Hibiki， 然后是 Builder， 之后呢是这张10等级的卡牌。OK， 那接下来是最佳组合卡牌的音效。刚才一不小心又找到一对最佳组合，咱们来听一下。